如果说程咬金有一种玩法可以一刀带走一个英雄，场均15个头以上，你学还是不学？大家好，我是小歪。17星排位赛铭文用这一套，出装用这一套，记不住的朋友点赞收藏一下，进入游戏开始表演。这局万万没想到啊，花木兰跟后羿换线了，应该是想让后羿早点出制裁跟我和平发育，但是我们是一刀流程咬金，这个后羿怎么也想不通，三分钟竟然被我带走了四次。这里他手长可以拉扯我，而且对面中路也下来支援了，我们先利用残血骗出他闪现，之后吃口药钻草卡视野，不要让他抢线升二。他没有位移，我们二技能起手开弱化疯狂普攻。说实话，这局脸是真的黑，16%的暴击铭文一个暴击没有打出来。复活以后东皇来下路帮他压线，这不是害人吗？本来他可以吃个塔下兵和平发育，这下好了，走位那么靠前，打野来了，他闪现还没好，我一个一技能他又没了。后羿开局40秒交的闪现，我们在2分40秒之前还能再秒他一次。这边一技能卡个兵线，他露脸就是普攻，二技能一下半关血，我笑了。之后开大越塔，二技能送他回家。2分40秒以后，他有闪现，我们一技能直接减速，这时候他闪现只有1厘米，之后开大加速。说实话，这个弱化开早了，不过没关系，70打出来了，以至于他被带走了四次后，把花木兰叫过来送。这边花木兰换线，他二话不说吃掉我的尊严，那你没了。一技能减速一手，二技能普攻打消耗，他想沉默我直接开大，他大招回推，我们普攻减一技能 CD， 等他一技能二段接闪现，我们一技能调整身位，赵云送他回家，对吧？预判他的预判，我花木兰玩的不多，但是没吃过猪肉，我还没见过猪跑吗？我们打这个花木兰一定要卡他的技能 CD， 就像这一波他轻剑一二技能清线，我们一二技能就消耗一波，他切换重剑了对吧，那他再次切换轻剑我们就可以秒他了。这边故意向前让他打沉默，提前开大，此时他的伤害只有一二技能加普攻，因为他大招还在 CD， 那不好意思，祝你幸福。5分钟通关上路，开始参团，打团很简单，只切输出点，懂吧？前面人多我们就提前开大入场，贴身弱化二技能一刀送后羿上路。中路爆发团战，眼里只有小乔和后羿，开大一技能进场减速两人开弱化，一刀一个，他们出制裁和梦魇没什么用，因为我们是打爆发的，不会给他们反应时间。像出输出装，我们大招和弱化进场瞬间就要开，因为我们坦度很低，大招和弱化的作用就是避免进场瞬间直接被秒，至少你要有打出三次普攻的时间。刚才对面蓝差点把我给抬走，过来搞他一手，一技能进场开大，他打完一套不痛不痒，等他表演完一刀暴击1632收下他的红 buff。 中路爆发团战，等一下一技能 CD， 小乔走我脸上我笑了，开大普攻打残，他闪现还跳花木兰位置我笑了，一技能一刀一个。我们这种玩法是很吃发育的，想玩出我这种效果，铭文和出装一定要按照我的出，并且你前期的小野和河道之灵都要去刷。这边抓不到后羿，小乔就去找蓝，好家伙，我还正愁着追不上你，送我一个位移贴脸，那不好意思，三刀打残，你现在想跑已经晚了，一技能祝你幸福。中路爆发团战，这边我们提前开大，一技能进场开弱化，一刀带走花木兰。玩这种程咬金千万不要不舍得用你的大招和弱化，大招20秒一个，弱化90秒一个，像后期的小乔完全可以一套秒掉你，你开了大招弱化之后相当于减少了他 50% 的输出。这个蓝还想秒蔡文姬二技能886，这边仅剩小乔一人，不着急用一技能减速开大跟他绕，骗了他二技能两刀送他回家，一技能再脱离防御塔攻击范围，小乔的预判无非就是瞄准你走位方向或者放自己脚底，所以抓小乔稳定的打法就是 S 型走位，卡他一个身位他是最难受的。问大家一下，你们还想看哪些战士的暴击流玩法？这段时间我争取给大家做出来。铭文霍元鹰眼隐匿装备，攻速鞋暗影战斧，无尽宗师隐刃破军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个关注，每天给大家带来另类刺激的玩法，感谢大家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